其實可能很多人都已經有過這樣的想法，想用同樣的效果來展示大家自己的城市，但我就努力地將它實現了出來。 我喜歡將一些現實中不存在的東西和你身邊可以接觸到的東西，將它融合在一起。這種創意可以令到你有一種文化認同感之餘，還會覺得，原來我平時日日打交道的東西，還可以變成這樣的。